一大清早就赶往了钓点，结果呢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外面大风大雨，到了钓点都不敢下车。前面两位朋友一大早就说喊我去钓鱼，结果呢，到了位置车子停在那里不敢出去。作为一名呢真正的野钓手，再大的风，再恶劣天气，也阻挡不了钓鱼人的脚步。在车上待了1个小时，还是忍不住了。我们给大家看一下我们选的钓位。今天我们钓的是个浅滩，虽然说钓台大那么远，但是呢，那里的水深估计也1米多深。你看，今天我们选择的这个位置好不好？这里是一个凸起来的地方啊，然后朝那边是一个回弯。朋友在那边啊，右手边朋友那边也是一个凸起来的滑尖，然后那边就是回弯了。朋友在那边守着北大门，然后我在这边呢守着这个南大门。看一下今天是北大门好还是南大门好，我们赶快上钓位。上钓位了，今天的风浪特别大，又是一场硬战啊！今天风浪不仅大，还下雨，而且还降温了，温度比昨天低了不少。我们先刚刚找了个底，6米3的杆子抛出去，大概水深在1.8米。过点窝子啊，过来点9米，再裹点这个饵料，打点窝子下去。手里打起来，手往上翻，打一下，做钓。好了，兄弟们，我们现在正式开钓了啊！关键是频率打不起来，风太大，每抛一杆就特别的艰难。手里，看一下我们对面是什么啊？对面那个是别墅区。钓鱼之前呢，在对面每个别墅区要上3炷香。哎，兄弟们，上货！刚刚说要来啊！他就来了，第1尾鱼，兄弟们，来了，第2尾，哎，我就飞了。来了，上货，兄弟们！反击哪里鲤鱼啊？厉害鲤鱼吧？哎，今天是没人鲤鱼的，可以啊，兄弟们！哎，注意，来口兄弟们啊，点燃一下，来呀，上货，还行。是东江了。哎，来了，上货，哎呀，怎么都是这么大？哎，上货，上货，兄弟们！
稍微大一点，稍微大一点。这可以啊，兄弟们，来了，连杆了，你看，兄弟们。哎呀！来了！哎呀，看一下这位有几两？哎，皮毛特别好。手感鱼，兄弟们，很好，好准时啊！好准时啊，手感鱼。收了算了，今天绝对是极限发挥啊！哦，今天大风又降温，而且中途还下雨，太难了！今天钓鱼了，太受罪了。我们上午钓的时候一口都没有，坚持到下午，钓了快放弃的时候，下午还给了一些口，钓了一些鱼啊。然后今天没有空军。就是天气恶劣，就是你的抛竿抛不准，风有4到5级，抛竿抛不准，它非常影响鱼的口。它不是说鱼不开口，抛竿一定要准。这种情况就体验每个人抛竿的能力了。如果你谁抛竿能抛得准，频率能打得好，谁就能在这种恶劣天气下能钓得好。渔获就这样钓了1、2、3、4、5，刚好10条鱼，湖里面还有一条10条鱼，鱼还特别漂亮啊，都是金黄色的。好了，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和关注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